大家好，我是13号选手，我叫张努，是南昌景迈机场的员工。在爸爸妈妈的熏陶下，我从小喜欢音乐。2005年，我去北京学习了近2年的音乐知识，让我更加热爱我们拉祜音乐。今天我参赛的歌曲叫《景迈》，是为南昌景迈机场而创作的中国拉祜族歌曲演唱大赛，我来了。景迈机场，可侬为母咪，侬啊顶个哈来家。景迈空，景迈浪，景迈奥错，景迈大家，浪西啦侬大江啦，错在他北哈住啦。家你哈地呀，母米奥的头大家，母尼日头巴大家，那和他被哈来家。内努呀努骑马溜，乌夫西骑马溜。上景迈水，景迈人家景迈机场，四季翠绿的森林，与你相约哈来家。景迈山，景迈浪，景迈老跟景迈风景，长于古道七十，浪蛙不得腾飞。青山人为老，风景这边独好，雄关马道真如铁，景迈不从头耶。内努呀努骑马溜，乌夫西骑马溜。景迈不从头耶，看遍青山人为老，风景这边独好，雄关马道真如铁，景迈不从头耶，景迈不从头耶，景迈不从头耶。